住废弃房还是比住桥洞要暖和一些。但是我这两天不管是住废弃房还是住桥洞，都感觉到后背一阵凉飕飕的，后背发凉。因为之前有一张羊皮可以垫在这个底下，但是自从我把羊皮寄回家之后，这两天也是受了不少冻啊。今天让你们看看我们这个晚上垫的啥。上面的话是一张很单薄的防潮垫，非常单薄的。下面是一个蛋潮垫，也是很薄的这种，基本上都是简易的那种。这个壶里面结水结冰了，昨天刚买的壶，晚上又结冰了。之前买的几张壶啊，全部都是因为结冰，后面早上拿不动嘛，就丢掉了，冰也化不掉。昨天我又买了一个新壶，打了个水，我怕它结冰，晚上特地放到帐篷里面，但是没想到帐篷里面又结冰了。今天又给自己的骑行了添加了一个大大的负担，那就是一包20斤的大米。昨天来到扎人镇的时候，问老板有没有米，老板说有，我一看呢，一大袋子，就顺便问了一下多少钱，他说40，我一看重量是10千克的20斤，相当于说1斤才2块钱呢。这也是我进站以来啊，看到最便宜的米，所以我又忍不住了，把它买了。但是怎么图便宜嘛，那肯定要是路上要遭点罪，吃点苦了。这一包估计也要吃好久。一般的话，之前买的米都是5块1斤的，4块的。这个是我买的进站以来最便宜的米。好吧，今天一会儿是弄个饭，减轻一点重量。早上想做个饭吃一下，再准备出发，但是看这个锅，这是昨天晚上给狗子下的鸡蛋面条锅。现在的话没有洗的话，今天早上没有水洗了。这个房间的话还挺烂的，以前的话应该是一个餐厅吧，看这地下的这盘盘罐罐的，看看很多碗，应该是个餐厅。这里面还有很多小孩的鞋子。这边的话是昨天晚上给狗子下的鸡蛋面条，狗都不吃。很多朋友都说我没有给狗子吃啊，你看鸡蛋面条都不吃，我也没办法是吧？这边有一些零零碎碎的东西。这个是牛头啊，好大一个。为什么这个房间里面放个牛头呢？把昨天晚上放在帐篷里面结冰的这桶水啊，然后当老板里面倒了一些开水里面去化掉了。现在我们是做个饭吃一下吧，吃了饭再走。真有力气啊，是吧？哎，吃完饭来拿一下充电宝，这2个充电宝全部都没有充电键了，只能这样吧。昨天晚上充了2个充电宝都没有充电电，现在所有的设备都停机了，就手机有一点点电。现在所有东西都已经收拾完毕，准备出发安多县。早上把自己的垃圾收拾一下，这是一个勺子。今天在安多养护漏蛋4工区这里，昨天晚上这里住一晚上。本来前天那边有个兄弟说，从扎人镇到安多全都是下坡路，但是我昨天下午走的时候，全都是上坡路，推来一路啊，所以昨天就推了20多公里，然后也没有电嘛，手机什么电设备电都没有了，然后也没有水啊，然后路上刚好看到这个工作驿站，然后在这边晚上借宿了一个晚上。昨天晚上在这里做饭吃的，这里面有个这个炉子，这是上油份烧煤的都可以烧的。这边藏族这边的炉子烧起来的话，整个屋子里都是暖和的。所以今天我们出发吧。昨天晚上睡了一个好觉，还是带着我们2只小狗。临走写了一封感谢信，把这个工作驿站小黄坡推上来了。昨天晚上是在那里面露的营的。本来想来的时候想着那边那个厕所那边露营的，但是的话那边没有水。后面想着那个驿站应该可以住，就去了那个驿站。我们还有20公里，今天到安多县，前面还是上坡路，看，前面还是上坡路。咱们上完这个坡应该是下坡路吧，我也不知道，咱们往前走吧。昨天晚上半夜的时候下了一场大雪，这个雪还没化，看没有？半夜的时候把车子推进去了。小狗，你叫什么？叫什么？叫什么？
一直在这叫，头又喜欢伸出来，然后又冷了又叫，把它弄一下，帮它帮一下吧。到下面应该就是安多县了，终于可以下坡了。那里一台报废车，这好好看的感觉。一望无际的草原，赏心悦目。在这儿赶下去到安多县拿快递吧，快递已经到了好几天了，我现在其实没有到。工作人员说的，昨天在催我，马上要快过年了，他们都要放假了，所以说我们今天一定把快递拿到。以后的话，快递就比较麻烦了，不管是买快递还是寄快递。下坡路真不咋地，灯抖掉了，好像是坏了这个。还是来晚了一步啊！到了安多县，就拿到一个骡子，还有一个自行车的撑脚。太阳能板的话就已经被退了，但是前几天的话，厂家给我打电话说我什么时候能到，我说昨天能到嘛，但是我来的话已经退了，没办法了。所以说我问了一下厂家能不能燃热返回来寄回来，他说问了一下，是不行的。我今天又重新打个电话，他说不行，所以就要么就重寄。或者说退的话肯定是不行啊，因为我这个充宝嘛，虽然带的多，但是老是充不进电了，设备的话老是没有电用，所以这两天的话视频也没拍，直播的话也没播。后面的话我想着还是等一下吧，重新发过来。加上我这两天也在感冒，一直在咳嗽啊，没有好。之前的话咳嗽也咳嗽，但是一天就会好，但是这两天已经咳嗽了大概3天到4天了，还没好。白天可能会好一点，一到晚上的时候天气冷就会咳嗽，所以我想着吧，顺便等一下快递，再把我这个咳嗽能不能等休养2天。在这边的话，昨天找到一个废弃的房子，这是一个工地的活动房吧，也不应该算是废弃，应该是说工人们工友们回家过年了，可能明年还会来，所以我就在这里面住个几天，里面东西都搬得空空如也的，也没有人，所以我就在这里住几天。这里挺安静的。昨天下午的时候，本来想找一个旅馆住的，但是后面没守得住，就想着在城里面转了一圈都没找到什么废弃房子。后面我想着，就骑着车子走吧，往前走。看到前面有个厕所，我看到厕所天黑了嘛，就想着去厕所轮个营。厕所里面门被锁了，后面刚好厕所离这里面有点距离嘛，就看这里一个河边有个这个门是开着的一个活动房，是我的判断。所以估计是没人住，所以昨天晚上就来这里面住了。我们接下来在这边可能会要待个4、5天吧，等一下快递，顺便养一下这个咳嗽啊。外面很多朋友又说，德子你又不走了，没有办法，只能说很多事情都不能随人乱，对不对？就像我今天如果说拿到快递的话，拿到太阳能板的话，我手机有电的话，设备能有电的话，我也可能往前走了。咳嗽的话，其实我也能扛得住。目前的话，说实话也没那么严重，只是会晚上可能会咳一下。但是的话，既然现在没有太阳能板是吧？咱们重新再补货，就一起等一下吧。顺便把自己的咳嗽等一下，然后这太阳能板也等过来，然后在这里养几天。这里环境还可以安静安静。而且的话，这么大一个工地的话，就我一个人住。那边就是县城了，虽然有点远，其实也就2公里吧，到里面买菜都不对。然后今天就这样了。